接着要上台的是日本语文学系，指定曲《正大校歌》，自选曲《Yale》，指挥方伟宁，伴奏周冠宇。《Yale》这首歌讲述在离别的时候，同伴们带着坚强的心和各自的梦想道别彼此。日文系想要透过这首歌曲，带领现场的观众一同看见未来的希望和光明。还有展现出他们勇敢站上舞台，展现出对文化杯合唱热情与决心，请大家一同用掌声欢迎日本语文学系。
谢谢日本语文学系。